二，我要怎么去改？我真的要去改，所以好，才把他拉过来的。如果是真的，你说我真的悔改了，我真的要改了，我就跟你说，你一定要做一件事的，因为你过去做的事情，包括动手啊，包括伤害啊这些，但是我非常肯定，就是你还把媳妇儿啊拉过来一起听，我可以感受到你真的想要做一些改变，但是我说的嘴说没有用，你一定要做，做就是什么呢？尊重他所有的决定，好吗？我说的，这就是你要付出的代对，价。这种女人最让人心疼，她们待人真诚，心地善良，不图钱，不图利，只图一个真心待她的人。默默付出换来的却是背叛，到最后被伤得心如死灰。明明有老公，却过着比自己单身还苦的日子。等她自己独自熬过了那段黑暗的日子，就谁也不需要。我是百成钢，关注我，做个幸福的人。只有结过婚的女人才明白，男友多会赚钱不是最重要的，最重要的是男人对你的态度。不管这个男人挣多挣少，知道主动上交，知道心疼你，这是爱你的态度。有些男人是挣得很多，但他瞒着你不给你花，也是一种态度。记住了，女人是水做的，所以男人的态度决定女人的温度。我是百成钢，关注我，做个幸福的人。今天看到这个视频的女人，一定要点赞、收藏、转发给你老公。我也劝看到这条视频的男人们，最好把赚的钱都交给你老婆管，这样家庭才会更幸福。这就好比你跟了一个领导，你说你要不会做人，不会时不时的和领导拉拉关系，你未来能走得更远吗？同样的道理，家庭就是一个团队，老婆就是领导，男人们千万不要觉得你是领导。还要媳妇儿天天看你脸色过日子，伸手跟你要钱，一次给个180的应付一下，转过身自己大把的花在吃喝玩乐上。我告诉你，你这样做只有一个后果，那就是老婆心死了，家就散了。聪明的男人都会把钱交给女人，这代表这个男人铁了心要和这个女人过一辈子，会让女人有安全感，这样家庭才会更和睦。我是百成钢，关注我，做个幸福的人。很多夫妻没有二加一，不为穷吵架，不为累吵架，唯独为了家里的老人吵架。都说孝顺的男人最可靠，但遇到了愚孝的老公，那真是有苦难言。他们可怕的就是明明有是非观，什么都明白，但永远认为我爸妈不容易，年纪那么大了，你多体谅体谅。愚孝的男人是永远看不到老婆的委屈的。有些糊涂自私的公公婆婆，明明做了欺负儿媳的事儿，还在儿子面前哭诉儿媳小气不懂事，老公永远一副他爸妈说什么都对的态度。你每一次的妥协和包容，在他们眼里就是懦弱好欺负，不但不落好，在他们眼中你就是个傻子和可有可无的人。如果你敢和他父母闹矛盾、发生争吵，那他会毫不犹豫地站在他父母那边，一起来指责你。更过分的会强迫你去向他爸妈低头认错。这种男人打着孝顺的幌子，却肆无忌惮地伤害自己的妻子，不懂得尊重和爱护妻子，只知道一味的顺从和纵容自己的父母，这才是婆媳矛盾的最大根源。我是百成钢，关注我，做个幸福的人。有一位妻子向丈夫提出了离婚，让丈夫很不解。他觉得自己又没有出轨，又没有干什么对不起妻子的事儿。妻子是这样说的，我动了离婚的念头，原因很简单，不是因为你没钱，而是你改不了，我也忍不了了，觉得跟你过一生太漫长，太难熬了。我为你生儿育女，从来没有大手大脚花过你的钱，体谅你的不易，怕你身后没人，再辛苦再累，我都没让你为家里操心过，处处为你着想，但换来的是什么呢？是你让我觉得我是个很糟糕的女人。什么都是我在无理取闹，你还总认为自己对我好，说我是没让你吃还是没让你喝，你想吃什么买什么，我什么时候管过你了？我对你不好吗？你还想让我怎么样呢？从满心欢喜到彻底绝望，已经把所有的热情消耗殆尽了。你们懂这位妻子的心情吗？我是百成钢，关注我，做个幸福的人。都说婆媳是天敌。婆婆跟儿媳妇儿本来就没有任何情感上的链接，因为一个共同的男人而住在一起，
由于观念、性格、生活习惯的不同，难免会导致两者之间的摩擦，就怕遇到了恶婆婆，处理不好就会导致家庭破裂。最难相处的婆婆类型，中三个以上很有可能危及婚姻。第一，过于强势的婆婆，家里大小事都想管，这类婆婆总是自以为是，人家夫妻俩的事儿也要插手，动不动就摆长辈的架子，总拿自己是过来人来教育儿媳，把自己的想法强压到儿媳身上，这类婆婆任何女人都怕。第二，恋子型婆婆，把已婚的儿子还当小宝宝宠着，这类婆婆就不能看到你抱怨她儿子，她想让你和她一样宠爱她儿子，你既然进了他们家门，就必须一切按照她儿子的喜好来，如果她儿子对她的态度不好，那你就成了挑拨离间的小人了，会把所有责任都怪在你身上。第三，见不到儿子对儿媳妇好的婆婆，这类婆婆大多数自己过得并不好，觉得她受的苦你也要跟着受一遍，觉得你找了她儿子跟占了多大便宜似的，就应该伺候她儿子，伺候他们全家，你敢指使她儿子干活，或者她儿子对你言听计从，那她就要背后找点事儿来让你不好过了。第四，爱攀比的婆婆，总拿别人家的媳妇做比较，整天把别人家的媳妇怎么怎么好挂在嘴边，看不到自家儿媳的付出，不管你怎么做她都不满意，你在她的眼中就是好吃懒做。第五，演技型婆婆，人前一套背后一套，这可是高手啊，就算她对你再不满，也会在儿子面前扮演一个对你像亲生女儿一样的好婆婆形象，转过身没人的时候会对你恶语相向，什么难听说什么，你要敢告状，那他会在儿子面前装出一副受了多大委屈的样子，然后哭诉着他有多么的不容易，指责你多没良心，最后你就成了白眼狼了。我是百成钢，关注我，做个幸福的人。心理学告诉你，喜欢晚睡的女人往往都有这五个特征，看看你占了几个。第一，总是缺乏安全感。第二，心特别的柔软，并很善解人意。第三，比较容易吃醋，但不知道要怎么表达。第四，虽然脾气不是特别好，但内心却特别善良，生起气来也特别容易哄。第五，爱一个人的时候非常专一。看到这个视频的家人们，如果你是男人，就多去包容理解你的女人，如果你是女人，那么屏幕前的你一定要对自己好点，告诉我你是这样的女人吗？我是百成钢，关注我，做个幸福的人。为什么现在越来越多的女人提出离婚啊？因为男人是婚姻的最大受益者呀，不要不服气，女人结婚后要做妻子，做妈妈，做儿媳，而大部分男人还只是做自己。女人结婚后首先就要面临生孩子，养育孩子，当面临工作和家庭两者不能兼顾的时候，大部分都是女人做出让步和牺牲。女人因为生孩子操劳家务，变得不再年轻漂亮，而男人呢，依然可以像单身一样在外潇洒，甚至有些事业有成的男人把妻子当成免费的保姆，不仅伺候她，还要伺候公婆，反观她却在外面装单身勾搭年轻小姑娘。现在很多女性不再依靠男人就能够过得很好，当婚姻能够带来的利好越来越少，而剥削越来越多的时候，就很容易理解为什么越来越多的女性提出离婚了。我是百成钢，关注我，做一个幸福的人。